备起飞了吗？精准投资，灵活移动，一起迎接飞盘新时代。好，观众朋友，欢迎再回到我们的转播现场。那现在主播台这边呢，很开心邀请到代表云林县出赛的精神队长涂子怡选手。子怡你好。你好。我发现到这两天转播这个飞盘运动里面有一个精神队长这个职务是其他运动项目比较不容易见到的，可以跟我们分享担任精神队长主要是要负责一些什么事情？因为飞盘它这个赛事运动的话，它本身它其实是在之前的比赛，它其实是没有设置裁判或是管制的比较少。对，因为它是一个，它的主旨就是讲求运动精神，所以其实在场上有很多像你们看到可能有一些争议啊、犯规什么，我们需要双方的选手他们自己去协调。对，那有时候他可能在台湾比赛可能比较少见一点，或者是在国外比赛，他可能有些时候双方的语言不合的时候，或者是说像有些时候选手他们的本身的程度不一样，有点他可能对规则没有那么懂，是或认知的不一样的话，我们就会需要那个精神队长去跟人去协调。了解。对。子怡刚刚有分享，其实代表云林县的很多选手，他们其实都在外县市，不管是读书还是就业，其实大家要团聚在一起，团练的时间不多。那借由这2天这个周末，在这么多来自各县市的飞盘好手，大家齐聚台中，然后做一个以赛代训的感觉。你这2天比赛下来，自己有什么收获？我觉得以我个人的话，我会希望就是借由这场比赛去，就是了解一下因为我们平常比较少会一起练习，所以我要去了解一下我的队友每一个人他的属性是什么。所以我们之后如果在比赛的话，就比较能够依照每个人他的特性去安排他们可能在场上的位置这样。OK，好，那也期待你之后的这个飞盘生涯还是继续很顺利这样子。OK， 好，谢谢子怡。那观众朋友，我们马上稍后就会再持续进行下一场比赛的转播工作，千万不要转台。可以了。好，时间来到上午的9点10分。我们今天8月4号周日的赛程呢，马上要进行在场地1转播的第2场赛事，由台中市，也是昨天这个 A 组的分组第1来对上新北市。新北市是在 C 组，然后透过这个积分较优的优势，抢进到了8强的门票，然后包含在赛前，威力教练也是有跟两边的选手去聊一聊啊，然后这场比赛应该会是一个势均力敌的好比赛。是因为这2支队伍其实台中市的阵容相对完整，新北市也是阵容也算是不遑多让。那我们也希望这场比赛应该会是失误相对能够降低的队伍获胜的机会应该就比较高一些。对。然后在今年这个登陆的选手名单，我们可以看到台中市的登陆选手是蛮多的，相比新北市，所以他们的可用之兵是多了一些。因为台中这个地主队伍我们昨天没有转播到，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好好观察一下。现在进攻权在新北市手上，他们穿着的是蓝色的背心。哇，这个在空中直接被破坏掉。我们看台中市持盘的背号7号是队长尤胜博，胜博也算是在台中市的常青树啊。哇，节奏打得很快。哇，这个盘送出去的时候有一点滑，但是没有问题。台中市首开纪录，得分来自背号74号的林宗恒。我看得出来，中横在出盘之后的往下 cutting， 防守者没有注意到，对，所以他就很轻松的在得分区里面得分了。
刚才攻守转换，其实台中市的节奏也是相对于像昨天的新竹市一样，是属于比较偏快的。偏快型的。对。我看画面上身穿黑色衣服79号的是他们的教练。教练的防晒工作做得很足啊，这才是老江湖。是，整个罩着，完全不留这个给太阳晒到的机会。对，林仲天教练不止在公开组台中市的队伍，青少年组也是由他来带领。是。不然我们昨天有提到，代表台中的这个长义高中也是非常诞生了很多基层培养基层很重要的一个飞盘基地。其实台中市近年来的飞盘会蓬勃发展，在基层的训练上面是非常有成的。哇哦，慢慢的飘出了界外。现在新北市的选手在场地上面有喊出了他们的队伍的战术，已经开始做进攻移动了。持盘者庄维乔慢悠悠的走回场上，然后送了一个出其不意的前插盘，有机会，哇！好，来自新北这边得分了。刚才在跑动的过程中，脚是不是有一点拉到？对，看起来，现在走路稍微一拐一拐的。慧君，不过没有问题。所以刚才新北持盘者慢悠悠的，会不会是一个战术呢？也有可能。对，然后在大家都还在等他的时候，他忽然已经看好队友要往前冲了，直接送盘，是一个成功的战术。不过刚才可能慧君在追盘的过程中，他的大腿有稍微拉到一下，现在在场边要休息一下。当然，这场赛会也是有准备很充足的这个防护员，是对给选手们最及时的医疗协助。哇，这个奥塞印，好，这边台中市的进攻。Stack 的战术都集中在中线的位置。刚刚持盘33号谢瑞珍也是台中市非常重要的控盘一个左手的选手。好，由背号14号张维乔助攻给背号1号的林正义。张维乔也是2009年高雄世界运动会的中华队国手。哇，09年那一年的世运会，对，到现在他还在场上跑，是，而且那一年我还有去实习，那一年呢，我在那个我们的公共电视，对，担任实习生，然后那一年的世运会就是由公广集团来负责，是对，所以也是有幸参与到了一部分的世运会这样子，对。当年度飞盘的比赛是在那个国家体育场，对，五月天到高雄会办演唱会的地方去做进行这样子，而且当时的飞盘在台湾相对小众，可是比赛因为它的门票是5张发票就可以进场，所以其实中华队的比赛其实相对的是非常多人进去观赏的这样子。还记得那一场虽然是跟世界的6强做竞争，但是在对澳洲队的时候，半场结束的时候还可以取得领先。对，我相信透过世界运动会很多项目会让观众朋友认识到世界上更多或许并没有在大众视野那么引起注目的运动项目，但是其实你去深刻了解它的话呢，它都还是很有乐趣跟竞技性的。是没错。包含刚刚威力教练讲到的这个国家体育场，我们高雄人之前都叫它龙腾。龙腾，对，没错。那包含现在高雄市已经，哇，这边在前点有一些碰撞。啊，不过2个人应该没事。在高雄市现在很多的
非常棒的演唱会，也都是在那边举办。是，对。那高雄的飞盘项目在国家体育场旁边的草地上面有个飞盘高尔夫的固定栏架。飞盘高尔夫就类似我们的高尔夫球一样，只是把杆子变成是我们的手，飞盘是当作是小白球。小白球。那个栏架就是洞。对，如果说您在家里有飞盘，就可以到那边去做一些飞盘的娱乐。是。它那个栏架是固定的，它是放在那边，就是让所有的民众可以去玩。可以去投这样子。对。OK。考验精准度的一个环节。好，比赛刚过8分钟，现在台中市是以1分的些微领先。不过新北这边也是打得蛮有章法的，他们的传导、他们的跑位都有自己的一套体系。这场比赛攸关的是你是否进入到4强，还是打5到8名的排名赛，所以对2支队伍来讲都是相对的重要。哇，这边做一个颠倒盘，哇，很可惜，队友也觉得很可惜。是有机会可以接到的情况，但是就是碰到了没有接到，就觉得相当的惋惜哦。这是蛮高级的一个技巧哈，在平常我们做正手反手这种角度送不出去的时候，利用纵向的颠倒盘往里面送。好，这里发生失误了，2名女选手的1对1盯人，2个人粘得蛮紧的，所以在跑动过程中都没有掌握到这一盘。好，场边欢呼声啊！这边跑出了一个空档，由新北市的10号郑新巧。哦，这是一个成功的战术哦。是他们利用左右2侧的空间，找到了一个空档的机会。对。而且包含刚刚新巧在跑动过程中，其实他旁边还有另外一名队员吴博宏，所以会在人员的跑位上迷惑给对手，让没有人注意到他，然后他就往右切，造成了这一次空档的得分。像我们刚刚聊到世运会的飞盘，参加世界运动会对于一个飞盘代表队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种荣誉呢？应该说他的队伍数会相当的少，因为会集结各个国家的精英，前几名的排名的国家才能去参与。那当时09年的世运会，那时候台湾的飞盘虽然没有到非常的在世界排名没有在很前面，但因为我们是地主队，对，所以我们会有参与的资格。但那时候资格是规定说，你在08年的世锦赛要打到前8强混合组，你才有办法参加世运会。对，因为世运会的主办国应该就是有参与资格，但当时世界飞盘总会也会担心精彩度的问题。对，那我们的学长们也都是很认真的拿下了前8强，所以在世运会我们可以在国人面前做一些表现。对，我相信那一次在高雄举办的世界运动会也是很重要啊，因为其实我印象中那一年还发生了很严重的风灾。是。对，所以其实，在那一次高雄真的是很不容易，又要举办这种世界级的赛事，同时还要办理救灾。是。当然，我觉得如果台湾可以举办一些比较大型的运动项目，对台湾的整个社会发展是比较好的。像近期的话是2017年在台北的世大运，这个也是让国人们可以更了解一些运动项目。是。好，新北的攻势现在在右路发动进攻。哇，边线贴很近，这一次没有办法接到。一样也是看到了队友的空档，但是这个传盘有一点过长了。对，郭廷义。
那相信所有的运动爱好者，目前这一阵子关注的绝对都是正在花都巴黎进行的巴黎奥运。是对。那其实我们刚刚提到飞盘包含在的这个世界运动会呢，在明年2025年会在中国的成都来举办。我们也期待看到更多世界级的好手在世运会飞盘项目会有什么演出。我们看台中市的进攻流畅度是相当的快速哦，他们回中导传的速度也相当快，是又回到了队长尤胜博的手上。漂亮，没有问题，非常好的默契配合，他们人员纵深的相互之间的传递啊，几乎都是在持盘者一接到的瞬间，队友就已经在启动的位置了，所以他们可以做很快速的流上，几乎每位持盘者盘在手上不用停留超过4秒钟，是就丢。看得出来他们后面的 Carter 在进行攻击的时候，都是一个一个陆陆续续的出来，是相当有默契的。同时间如果2、3个出来，其实会造成空间的压缩。哇，他们的跑位，我可以用行云流水来形容吗？可以，没有问题。好，那这样子，台中市就拿下了第3分，距离6分的中场休息时间还差3分。其实看到2队的实力，其实在搏动之间，对，只要降低自己该有的失误，不要再持续发生，其实都会把比数咬得蛮紧的。但是飞盘比赛，你只要在相对实力接近的队伍里面发生1到2次的失误，有可能整场比赛就会底定了。确实，如何控制自己非必要的失误是一个学问。哇，这个远了，直接开出了底线。对，所以举手之后会从出界发盘点 break bound 进行开始。我们说像这样开盘出底线，会是很吃亏的一件事情吗？可以这么说，算是会，因为你会让对手可以在比较前面的地方开始进攻，但如果你是开盘直接落在底线前面1步，那是最好的发盘，是就等于是在整个场地又压缩了大概有1/3的距离。是，他必须我们目前画面上看到的就是他其实可以距离底线很长的距离，所以他到了他得分区的距离是变缩短的。这里没有问题。洪俊宇找到的是王纯恩哦，这2位的默契也相当的好。王纯恩其实在昨天比赛也是有蛮多分数的进账。对，洪俊宇昨天说他们在第1场地有转播，是相当的兴奋，然后今天又有机会转播到这样子。他也是特地的跟公司请假，哇，他现在也是社会人士，对，在新北的福斯汽车服务这样子。他说，虽然做业务很重要，但是飞盘还是不可少。对，而且其实为什么我们说现在越来越多风气都是鼓励，不管是学生还是社会人，多多来从事团体运动，因为在团体运动呢，你学习到的不管是团队合作也好，还是这种对于自己的抗压性，然后处理事情的态度，其实你带去职场上都是受用的。是没有错，因为我们的团体运动在社会上就是个群体的合作项目，尤其在飞盘是这么团队的情况之下，我相信你在飞盘场上如果跟队友沟通的好，在社会职场上或在学校里面，应该这人际关系不会太有太多问题。是的。因为飞盘的比赛，我觉得它的沟通的比例是比其他项目更为重要的。对啊，因为一旦常常发生争议，都是由选手自己要来做协调。是。好，现在新北市转换了防守的阵型，想要
迫切的让台中市的速度可以打慢，但是前面的区防守并没有相当理想。这两个人这样子互送，几乎在一个没有防守的状态。对，这两个人我丢给你，丢给我，是，然后这样送到得分区里面。对，昨天的比赛也提到，就是如果你遇到的是控盘跟犀利度比较强的队伍来讲的话，你守区域来讲，对他们而言是你会比较吃亏一些。你看这两小无猜。这种得分方式也是比较少见的，比较少见，比较少见。因为等于是对方的防守者完全没有跟上。因为在区域防守的话，前面正常都会摆到3个人，变成3个人守一个持盘者的，后面一定会漏了一些进攻方，但是会用群体的力量去控制整个他们的进攻流畅度。可是刚刚第一片看到的是新北市的区域防守，好像无法造成台中市的一些太多的威胁。我们目前在比赛这个场地，也就是台中市飞盘队平常在练习的场地哦，所以对他们有点那个主场的优势概念。他们毕竟是最熟悉这边的一支队伍。那我们现在看到台中市也以牙还牙哈，就是用区域防守来限制了新北市的进攻。我看这一波的防守是不是可以奏效？看可不可以造成一些失误。台中市防守的区域是3-3-1，我们看得出来前面3个防守者并没有说很贴近的要压迫持盘者，他们是挡他们的传盘动线。对，没错。因为毕竟飞盘是个航道的一个运动，那进攻方要想办法在有动的情况之下，能够顺利的传出飞盘哦。你看，这里差一点点就发生失误了，所以上去施加压力是有用的。好，我们继续看新北市如何在台中祭出的区域联防下寻求突破点。我现在场地过来1/2，洪俊宇的长传找到，可是后面其实有埋伏一个台中市的选手哦。是，这个意思是好的，可是它的细腻度可以再更增加一些。因为我们大部分最后一支的防守者都会放的是男生比较多，对，因为他必须要快，然后又跳得高的，对他要防止这个空战。当然这个背号74号的林宗恒在后面防守的时候有放了一些陷阱，让进攻方认为他是有机会直接一片到的。好，这边也没有问题。这样台中市又有分数进账喽。刚才在做了大范围的联防之后呢，他们这一次的进攻就有机会了。得分来自92号，他们的精神队长季轩宇。刚才其实我们在主播台也有访问到上一场比赛云林县的精神队长涂子怡，我询问他关于这个精神队长职务的问题，因为他也分享说其实就是因为这项运动没有大部分的情况下是没有裁判的，所以就是精神队长是作为一个协调者的角色这样子。确实是其他运动项目比较少见的状况。大部分的运动项目只要出现争议，大概就是教练会出来。对。但是飞盘比赛的话，精神队长就是要出面做讨论的一个项目。我们看到现在持盘者戴着帽子的背号14号张维乔，也就是刚刚提到2009年世界运动会的中华代表队，目前也在台中市的威格高中担任老师，也是孕育出许多的一些飞盘的好手。我现在持续的是用区域防守的方式来压迫新北市的进攻。现在新北市面临的区域防守，要想尽办法突破。好，这里的争抢被台中市给
抢断掉了。可是前面这边的出盘应该有被喊了一个犯规 ，OK， 所以飞盘回到了背号14号赵冠涵手上。刚上一波的台中市防守是以3-3-1的区域联防，现在又改变了区域联防，是以4-2-1的情况之下去做压迫，变成是一个比较高大的男生去防守持盘者，另外3位女选手当成一个人墙的概念。这里是一个成功的防守哈，这个颠倒盘没有办法掌握到。大部分在区域联防的时候，我们都会想要迫使对手传一个比较大角度的飞盘，或是比较长传，造成一些失误。刚刚这一片的传盘就是一个颠倒盘，要传给他们的赵冠豪，而产生了一个失误。所以看得出来，台中不止在进攻有自己的模式哦，他们其实在防守的变化性跟战术部署上也是有点东西。是，就像篮球比赛跟飞盘一样，都是有区域跟人盯人，但是人盯人跟区域都有不同的一些小变化。好，目前把盘权一直压在左路，然后这边哇，底部没有问题，1对2，但是呢前点还是可以把握住，得分来自台中市背号47号的周子杰，看他好没有问题，这个 timing 抓得很好。张伟乔选手也是左手出盘非常漂亮一个 outside in， 虽然后面是2个新北市的防守者，但还是可以找到他的队友周子杰。对。OK， 目前台中市拿下第6分，进入中场休息。好，那我们看了这场比赛，台中现在是拿着些微的领先优势，先把比赛带入到中场。稍后回来，我们再来看下半场，新北市有没有办法再追回来？观众朋友，我们马上回来。So high, I'm hypnotized. What's up is down, what's left is right. Chasing stars and holding you. I can't see the end, but we'll see it through. Times don't fly too high. Be sure to keep the ground in sight. Fly forever if you keep it tight. Love the world, but keep the sky on your mind.
好，再回到比赛的现场，现在秒数开始跑了。那台中市是以6-3暂时领先新北市的状况。这个场地多功能草皮运动场也是他们平常训练的场地，所以他们的熟悉度啊，比其他的所有队伍都来得更熟悉这块地方。对，因为这块草地是当时申请的，就是希望可以给飞盘做使用。那在各县市的草地的使用上面，坦白讲，真的资源没有那么多，所以其实听到很多县市都很羡慕台中市有这么好的地方可以使用这样子。好，而且在现场的天气状况，刚好我们的太阳稍微被云层给挡住。对，上半场现在看到的是新北市原本是先进攻的，所以下半场他们会先防守。目前看起来，如果6-3的领先，这一分再由台中市拿下的话，这样子会扩大领先的距离，所以新北市要想尽办法在下半场第1分，看可不可以先顺利的守下，顺便转守为攻。原本前6分双方都是用人盯人的防守哈，是要到了看接近中场的时候，两边都转换成区域防守。我们现在看到台中市把所有的选手在左侧的边线打一个3-4，应该是最后一个选手会出来做接应，没有错，转换到场地的左侧。来连续的传导，一贯保持他们很流畅，每位持盘者不过度持盘太久的时间，就做传递的方式在交错的推进。好，场上发生了状况。哦，台中市喊出了下半场的暂停。很快就用了，哈哈。对，我们看到2位大学长贝耀超、尤胜博以及14号张维乔，现在在跟场上的其他的选手在沟通。看起来这次的暂停是有他们所想的一些想法，就是可能已经接近得分区了，但是大家有点混乱的情况。对，那藉由这个暂停，其实直接在场上做指导，也是一个蛮好的教育机会。可以看到盘的位置已经非常接近 end zone 了，然后可能刚才所有选手的跑位啊跟站位上并没有那么理想，所以此时呢叫出一个暂停，然后好好的把这次机会给做战术的部署，因为现在台中有3分的领先在手啊。这个也是比较少见的，在下半场一开始就喊出暂停，第一个得分机会前喊出的暂停。对，因为平常在时间交错的情况下，比较少能够把全队集合起来讲一些事情这样的。但是看到队长盛博应该是有一些想法，所以才在这么时间还跑不到2分钟情况之下就喊出暂停，要做一些部署。暂停是个好东西啊，包含我们刚才前一场看到的苗栗县跟云林县，也是利用这个规则上的暂停战术，直接把比赛给锁定。我现在看起来，台中市把所有的选手排在场地的正中间，让场地的左右两侧是比较空的。对，你可以看到明显他们排一直线的感觉，然后可能等一下做人员往左往右的快速跑动。那他们已经心里可能有设定是要由哪一位来负责接盘，这就考验新北一瞬间的反应能力了。对，原本设定的应该是第一个女生要往 inside 走，现在被守住之后找到中横。哎呦，哇，这个是非常可惜啊，已经99%要得分的盘了。对啊。好，他们很快速的又转换成区域防守，可是后面有一个
新北市的偷跑没有传好，就可能过于兴奋了。对，因为在转手为攻的情况之下，看到后面有个机会，直接想一个大传哈，然后直接一剑封喉。捷成这个想法是好的，对，可是没有传好而已。而现在变成是，他是以他的出界点为现在台中市的进攻点，所以就非常非常接近在台中市的 end zone 了。OK， 一个 cutting 的上限，50号周怡君的得分哦。有他们两个在配合完之后呢，还是沟通了一下。对啊，这里短绕没有问题。刚刚第一个防守者是希望让他出正手的位置，那后面的防守者应该只要让压缩到其他进攻方正手的位置就好。但是刚刚有点跟着进攻方的屁股后面往跑，就蛮可惜的，让他突破了比较好传盘的空间。这样双方的分差现在有着4分的差距。不过比赛时间还是很足够的。所以新北市要快点找到一个方式啊，能够避免落后再进一步的扩大。台北市台中市现在要回到的是人盯人的防守。好，这里被破坏掉，没错，防守人盯人都很扎实，粘得很紧，不让后场的渗透有机会。哎呦，这边有点惊险，没有问题。透过对于正手盘掌控的角度哦，哎呀，漂亮，来到了 end zone 的线前。哇，这波发生一些争议了。好，所以刚刚应该是读秒阶段的一个认知。好，一个 nice break。我看得出来，台中市的一个攻守转换是非常的流畅。进攻一个转换回到中间，在一个弱边的突破，顺利得分。稳定的分数进账，加上良好的失误控制，让台中市在下半场回来哦，他们持续的再把自己的领先跟对手来扩大。刚才梁子权这个分数进账，他们现在已经5分领先在手了。加上刚好这段时间啊，太阳是在云层后面的，所以场上不管是视线也好啦，舒适度也好，都是有短暂的提升。是对，把握赶快这个舒适的阶段，做出一些表现。好，现在场上再确认一下
男女比例。因为飞盘比赛比较特别的是，它是男女比例会是以有规则的方式去做进行的。第一分如果是4男3女，2、3分就回到3男4女，然后4、5分又回到4男3女这样子。好，又是区域防守又来了哈。对，看看新北市这次可不可以有办法的突破。现在是使用的是4-2-1的一个防守布阵。我们常说，在防守持盘者这一位相对来讲没有那么重要，反而防守后面的动线要接盘的人是相对比较重要的。所以我们看到区域防守，其实所有的选手都在防他们传盘的路径，并没有直接粘上去到防守持盘者。是。封锁路线造成压迫，然后寻求对方的失误。好，决定用颠倒盘寻求一个前方的2个点。所以在我看来，这又是一次成功的防守，压迫到对方的耐性尽失，是，然后想说好试试看颠倒盘。对，刚刚有提到就是区域防守，希望他们传一些比较勉强的飞盘，没错。所以台中在自己的战术部署上真的是有想法之外呢，执行力也高。OK， 这边 OK， 好，在外面。哎呀，这个就有点太随意了。看到自己的队友在前面是个大空档，但没有发现旁边也有人是防守者啊。哇，好可惜！你看这边张卫乔轻松的往前送，但送出去之后他就已经知道哇，似乎要被拍掉，马上也跟队友示意拍谁。哇，这边扭腰的大传 ，OK， 总算新北市找到了突破点。下半场第1分啊，很重要哦，因为其实他们被台中的区域联防限制下，几次攻击啊，都是在比较勉强的情况下去做一个尝试性，但最后都以失败告终。那总算这次利用长传的机会，找到了在前方偷跑的邱玉芳。在区域防守的情况之下，我们进攻者都会大概埋伏1到2位的选手在得分区里面。对，只要在防守者最后一支没有稍微注意到有点闪神的情况之下，长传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突破机会。捷成的发盘，很漂亮哦，在场地的里面。对，所以我们弱点在里面。持盘者会走到角落的 corner 的位置进行做进攻。哎呦哎呦，这个就传接的配合勉强了。对，其实跑位的暂停了。这边新北市也要祭出他们下半场的唯一一次暂停。哇，在这个时机点祭出暂停，魏教练觉得是什么样的考量？他们有可能觉得现在攻守转换的情况之下，进攻看可不可以先稳稳的拿下这1分。
因为我们这次比赛规则是只要领先2分以上，时间终了，比赛就结束了。当然目前还有4分的差距，但是要想尽办法透过每一次的进攻能够稳定拿下分数，或许就有机会至少跟台中市的分数比较接近，然后来抢最后1分哦。然后目前看到教练赵冠豪在指导他们的选手，接下来的战术部署要怎么样？在飞盘场上比较少看到暂停后，太多时间拿战术板在指导的状况，因为我们暂停就是上下半场各1次，是，所以很多时候一些暂停后的部署，在平常练习都要先设定好。这样其实因为75秒钟时间真的没有太多，没错。现在都有在发行就是飞盘的战术板，以往都没有的时候，我们平常会拿水瓶飞盘在那边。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这是战术板的部分，对，是否飞盘使用的。那以前都拿水瓶、拿手机、帽子当成是进攻防守者做一些演练。好，透过战术板下指导棋，看看这75分钟的调整，新北市可不可以呢？把他们刚才完成的攻守转换，成功拿出教练希望看到的结果。好，从站位上来看一下端倪哈。刚刚在 setting 战术的时候，新北市有可能是 setting 一个人盯人，如果被人盯人防守时候的一些部署，可是现在台中市转换成一个区域防守。好，用区域联防来对付新北这次的进攻权。倒盘。新北由后方的3名队员来进行传递跟推进。好，终于找到一个机会，不过，可惜前点没有办法，然后再加上刚刚那个飞行过程中，台中的防守员应该是没有拍到啦，没有，对，没有拍到，只是说整个视线都被受到影响。他要追也来不及追。这片盘其实我觉得有点大胆，因为后面的想要传给的是女生，但对方的防守后面布阵是一个男生，对。他们接盘的那个啪那一声收音都很大声，很大声哦！哇，这个塞得很快，追吗？追不到了，帽子都掉了。不过是一个 nice try， 来自林宗恒，很努力的跑。他刚刚传完盘之后，开始往得分线去跑。对啊。看到这个机会，努力的追，跑跑跑向前跑，可惜啊。不过精神上是好，精神是很好的，没错。哦，这里漂亮的拦截，东恒再找机会。哎呀，砸到了，砸到了，对吧？这是我们说比较少见的状况。对，他传给队友，可是可能手稍微滑了一下啊，传盘失误，就传到了对手的身后。对。哇，很有耐性哦，要注意一下时间，要注意一下时间。彩温大脚有个机会，他目前没有看到，有了来了，看到了，结果没有问题。
哇，有点险哈，但最后还是靠着吴博宏。我们看博宏在右侧一直举手，一直举手，终于采问看到他了。不过其实刚才台中这边的防守林俊伟他也尝试去影响了，是他已经尽他所能去拨，但是博宏站的位置还是比较好，所以最后还是把这个分数给拿下。好，这样下半场双方已经都把暂停给用掉了，然后比赛也即将进行到第48分钟。接下来场上沟通只能透过得分后的75秒钟时间做讨论，对，或是场边的教练可能给予一些指导。屏幕前还有大概约12分钟左右时间，3分差其实是还有得追的。但是台中市可能也要赶快的突破目前连续被得2分的情况。哇，这一盘开出了界外。台中面对新北1对1的防守，好，这边有机会了，已经在 end zone 的线前，不过没有队友跑出空档，再往回给一下。哇，这个哇塞 ，hustle play， 一个好，这里有个 pickle 产生，对。我们来看一下周子杰哈，刚刚一个非常漂亮的接盘。接到，马上转身起来，继续观察队友的位置。好，刚刚在重放的过程中，看一下，应该是拿分了。对，在刚回放的过程中，看一下刚发生什么事情。好，这里直接利用防守员是背对的情况下，视野没有跟上的时候，直接一个直传，拿下了第9分，这样台中才差2分就可以收获这场比赛的胜利，并且获得通往4强赛的门票。好，现在台中是在部署他们的防守阵型，看起来有可能是再一次的区域防守。因为区域防守现在对台中市而言，就是可以让时间慢慢的一点一滴的流失。对，因为人盯人防守的话，速度节奏感是比较快的。但对于新北市而言，他们就需要把节奏加快一些，不然这场比赛可能就可能就对没有机会就不大了。比赛大概还有不到9分钟的时间，然后他们现在落后台中4分，他们必须要追到1分差比赛才会继续下去。没有问题哦，所以现在台中市就是用区域防守来开始压缩新北市的进攻节奏。好，这样慢慢丢。好，哦，这里还是没有问题。这边丢完之后马上送出，哇哦，漂亮！顶着压力的情况下，新北还是可以透过
洪俊宇的漂亮的传啊，找到了张文轩。哇，这个漂亮的接盘，在一接完个颠倒马上盘，一个颠倒盘出手，哇！原来洪俊宇私下说他想要来帅一下，是这个时候啊？有，够帅，对，够帅。这边摊扣是52分，30秒左右，方便你回去重看的时候把自己这个再重帅新截录气的画面下来。对截录下来哈。是一个 nice play。不过分数时间还在一点一点流逝，并且两边都是已经没有暂停可用的状况了。如果双方在这种准备时间准备比平常慢，但是已经在读秒阶段，会是一个什么状况？其实因为我们的比赛都会有个大会制度，还有个鸣笛的时间点，对，会在45秒、60秒跟75秒会鸣笛。如果你75秒没有发盘出去，对，那你就是等同于违例，会先警告一次这样子。OK， 对，所以以一个运动精神来讲的话，大部分人不会去做这件事情，对，不会去利用这种抠抠摸摸来去拖这个时间这样子。没错啊，有设定违例方面，所以现在看起来，台中是一个长传失误，又把机会让给新北市哦。那新北市这边可能要想尽办法，在最后将近6分钟左右时间，再拿个2分，把分数缩小到1分差，才有机会去跟台中市抢最后1分。哇，这个太内侧了，被拦截掉。其实台中可以不用急，对，因为现在分数跟时间都是站在他们这边的。好，在新北郑新巧拼命的协防下呢，用防守来替球队进攻。我们看一下刚才这边去拨，对，漂亮。就像教练说的，其实，在争抢过程中，对进攻方在争夺这种空中盘是比较不利的。对，因为50-50的盘，对于进攻方必须要完全掌握，才能持续有盘权。追用力啊，还是可惜的，但精神可嘉。10号的王纯恩想把他扑救回来，但还是没有办法。好像看现在这位选手张维乔就是非常有经验哦，因为他们时间有利，他慢慢的去部署他们的进攻的布阵。哦，而且慢中出细活，几次传导之后，张维乔自己跑出了在左块区域的空档，拿下了第10分，这样他们就已经听牌了。漂亮，在空中的三明治夹心接盘。把这1分给拿下。好，场面上就是张维乔跟我们的威力教练在进行一些分享。好，两边举手示意，比赛即将进入到第57分钟。哎呦，停在边线前。区域联防的压迫。
看到台中这边祭出了4名选手在做前点的压迫，而且台中是很习惯的是让比较高大的男选手去防守那个持盘者。嗯哼，好，这边发生争议了，应该他是说他出手之后影响到他，但是对盛博他似乎觉得好像没有对。来，那就看一下他们怎么协调。他觉得他是你自己往地上砸的，怎么可以说我呢？好，不过协调完的结果还是在新北市这边。这边有个空档，女选手哇，还是没有办法，身高上输了1点。哇，那这样就被新北一样是埋伏在前点的女选手给掌握下了这个分数。张文轩，她这一次都扮演这种埋伏在前点的角色，很好的隐藏了自己的存在感。对。一旦镜头给到他的时候，就代表差不多是要得分的时候。好，新北市又追回了1分，但双方现在还是有3分的差距，而且比赛即将要迈入到第59分钟了。在比赛时间终了的时候，如果双方差距达到2分以上，比赛就会大会纪录台会喊出比赛结束。所以以目前的时间以及分数的差距，应该没有悬念了，没有悬念的。但双方都还是很有运动家的精神，要拼到最后一刻。一样是送得又高又远。好，看看可不可以利用最后15秒左右的时间再拿下1分。OK， 场边鸣笛提醒一下，比赛即将结束。好，还是让这个 play 走完。OK， 哎。这2个人自己抢自己，有旁边鸣笛结束了，可能是有受到一些鸣笛的影响，然后最后刚好2位选手也是自己抢自己，不过无伤大雅，不影响比赛的结果。这样呢，最终就恭喜台中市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击败了新北市，这样他们就有机会通往到4强赛。确实在这场比赛可以看到，地主队台中这边呢，在攻防两端的把握度也好，然后甚至是防守的变化性，都是做得比新北更加出色的，所以他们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完全没有问题。其实2天的比赛对于选手的体力也真的是考验。然后齐聚一堂，透过飞盘来以盘会友，也为之后的全民运做准备。好，那我们在主播台这边呢，也立刻要访问到的是刚才在场上非常精彩的台中市选手14号的张伟乔，伟乔你好。你好。今天刚在这个比赛跟新北的攻防这个交错，我看你们祭出了很多防守端的策略，比如说一下子守区域，一下守1对1的人盯人，是有什么样的考量？最主要的话是还是以就是平时练习的战术去模拟整个比赛状况，看实际上有没有效果。对，那其实通常我们在守区域的话，会针对场地跟天气的因素去做实施。那因为这2天的天气其实都很好，没有什么风，所以其实我们在守区域上的话就会有点
盯人，对，然后其实效果上还是被新北市突破了很多分，因为新北市有很多就是好手，他们可以用他们的传盘技术去突破这些部分。对。因为我们都说，其实，在飞盘的比赛，并不是在国内来说，并不是说常常都会有转播的机会。对。那这一次呢，难得集结了我们台湾这么多县市的好手们，然后齐聚在台中，然后又是你们平常很熟悉的这个场地。是。然后对于在这场赛会你们来说，有点像是地主代表来说。是。然后嘞，又会有很多亲朋好友啦、朋友，然后有机会来看，觉得跟平常的比赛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氛围？其实这几次县市的比赛，因为台中其实蛮有一个飞盘的所谓的专用场地，那其他县市是没有的，所以台中会变成主要办一些国内赛甚至国际赛的场地。那我们平常练习，其实除了6日会在这边以外，其他平日的晚上的话，我们都会在那个传统的那个名叫在长义高中里面去做练习。对，那这边的话是这几天真的天气的非常非常好，所以很多朋友来看以后，其实受不了，对，真的受不了这个天气。对。好，那因为不管是这个公开组的混合，还是在青少年组，其实台中刚才包含刚维小提到的长义，他们也有出赛。那会希望这支公开组还有青少年组的台中的2队，在这次的杯赛能够取得什么样的结果？目标的话是打进冠亚，拿到一个最好的成绩。那这个只是一个10月份全民运的一个考验。对，那最主要是借由这2天的比赛，那我们有需要增强的，有需要调整的部分，那我们会利用接下来的这2个月继续去做加油，然后在10月底在屏东的全民运比赛会争取最好的成绩。OK， 也祝你们好运，期待之后你们的好表现。OK， 好，谢谢维乔。那我们的转播现场呢，马上就会要来进行到今天的第3场赛事，是这个青少年组的比赛。那场边在进行整理，那观众朋友们稍后回来。What's up is down, what's left is right. Chasing stars and holding you. I can't see the end, but we'll see it through. Times don't fly too high. Be sure to keep the ground in sight. Fly forever if you keep it tight. Love the world, but keep the sky on your mind.